哎，我们经过2个多小时的行驶啊，然后现在终于到达营地了。我已经看到 Shark 的车在那边了，咱们开过去看一下。然后这边的营地还是非常的开阔。哦 ，Shark 车停这里了。Shark 呢已经先到了营地，我们今天后来，现在大概是下午大概4-5点钟左右吧，阳光还是非常好，因为现在是夏令时，所以呢，那个天黑的会比较晚一点。Shark 他们先来之后呢，已经把木头都砍好了，所以我们就省劲了，就直接晚上篝火就可以了。营地非常的开阔，然后还是有不少人在这个营地的，可以看我身后那个他们那个房车还是非常多。然后这里靠近主路，就是说直接柏油路可以直接通过来，所以还是比较方便的，我觉得。然后我们现在找个位置把帐篷都搭好吧。看刘贺很久不出镜了。Hello， 大家好。然后今天这一身行头可以啊，这个演唱会台子已经搭好了。今晚的木头是足够了啊，这么多。我停在这儿吧。今天晚上准备吃烧烤，露营晚上吃烧烤绝配啊，是不是？肚子已经饿了很久了，我们开工。今天 Lisa 掌厨啊，辛苦了。谢谢。这个是什么口味的？都是牛肉的。牛肉的，牛肉香肠。行了，我已经饿了。Hey, 大家好，那个欢迎收看第二天的节目。然后呢，昨天晚上呢风非常大，今天早上呢风也依然在呼呼的吹，然后早上的体感温度还是非常低，棉袄都已经在身上了，9度吧感觉，但其实我感觉比9度还要冷。然后我们早上呢就准备简单的吃点东西，然后就直接进 track 了。今天走哪几条线？我们哪条线？就Pyrenees State Forest。嗯。嗯。妈妈。小心掉了。Old Tiger。Old Tiger。Old Tiger。嗯。就这片不是很大很小。嗯。但是这有很简单也有很难的。今天我们走的是算什么难度？到时候我们看了。嗯。先来个热身。这没有热身，这出去那条路就已经是非常简单。行，好的好的 ，OK。我们大家期待一下啊，今天的难度，出门说难度就很高。我们今天一共3辆车，刘贺驾驶的 Navara， 然后我和 Shark 的79，我们期待一下吧。先把早饭吃了，一会儿就出发 ，Let's go。就从营地出发呢，直接进入 track 这边呢， track 离营地非常的近，所以我们刚才在营地呢就直接把那个胎压放了。这边呢由于考虑道路原因吧，应该不是很湿，也不要冲什么泥，那么主要是山地越野，所以今天的胎压呢大概在20-25之间。那么今天这次路呢，这次这个 track 呢我也没有走过，所以还是比较期待的。然后整个 track
现在呢，周围环境我觉得还比较漂亮的，小路。然后两边呢有很多那个庄园主的房子，那么这都是他们的居住的地方，环境还是很好的。今天天气也是非常的好，早上起来还有点大风，但是现在感觉都没有什么风了。希望暂时的风平浪静不会是 track 非常难吧。那么今天走的第一段这个 track 的难度啊，还是比较大的，因为 shock 之前来过，那么我们拭目以待吧。那么现在呢，我们刚刚进入这个要挑战的 track， 然后我们安排这条线正好是一条环线，然后呢这条 track 呢是进入口，大家可以看这边的是一个上坡，还是非常陡的，然后这边还有很多比较深的一些坑，然后在我身后呢，大家可以看这个坡还在继续往上，然后呢，道路其实还行，目前来看呢，我走到这里呢，还是我身后这个方向呢，这一段呢还是有点难度的，就是不要掉到坑里去，然后上面呢还算是可以，目前来看，但是我们再继续往上走走，看看整条 track 的这个情况吧。那么这个呢是一路都是上长上坡，然后到了这个地方之后呢，这个坡道就陡然增加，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方向以后坡道陡然增加，石头台阶交叉轴。那么我觉得我身后这一段的难度就是比较难的了，那么前面那一段其实只能算是中等吧，后面这块是稍微有点难。那么建议如果有后锁，把后锁打开，我们挑战一下吧。从这里开始就进入这条上坡路线最陡的一部分上坡路段，这里遍布深坑和大石头，而且由于坡道比较陡，如果选错路线的话很有可能会翻车，所以这个上坡还是要格外的小心。小可稳稳地通过，下面就轮到我了。在这里，由于我选错路线，所以车头翘得非常的高，我不得不停下来，重新选择路线之后再继续前进。
接下来就是刘贺了，看看他的Navara表现如何吧。现在三辆车呢都成功登顶了，然后这条路的后半部分呢，我觉得难度会稍微大一些，因为坡比较陡，然后那个坑比较深，还有一些交叉轴，那么大家在这边速度呢要放慢，然后选择正确的道路呢就可以了。像刚才我那样的选择一个稍微陡一点路呢，就车头翘得非常厉害，也是非常的危险。那么 OK， 我们继续向前。我们刚才经历了那个长上坡之后呢，然后现在是一个长的下坡，然后这个下坡难度并不大，但是大家控制好车速，挂入低速四驱一档，这样是比较安全的一个下车模式。低速四驱一档，刹车油门都不用踩，然后可以轻松的过。然后呢，待会儿我们下坡返回到一半的位置呢，我们要重新拐入另外一条 track， 那么我们继续向前，然后探索这条 track 吧。大家可以看我身后这个上坡这一段的话，会是比较难一点的，因为它不仅陡，而且还有很深的交叉轴啊。面对这样的坑，大家还是很轻松的上来了，还是比较厉害的。我觉得这坑的话呢，如果是没有锁的话，还是会打滑的比较厉害，所以尽量呢把后锁打开的话，我觉得就没有什么太大问题。然后看这边的，这边也是石头很大啊，然后路面上你看到处是轮胎摩擦的这些印记，都可以很清楚的看见。刚才几次轮子感觉打滑了吗？对呀、啊，肯定打滑，我挂二档上来，挂二上的，但是挂不了一档，挂不了一档。对，爽吗？感觉那下子没有什么感觉，没有什么感觉，没有什么感觉。好的好的，就比较平稳。咱们继续啊。
那么好的，现在我们在这个坡底的位置，这个坡还是非常陡啊。这边的这条 track 过来以后也是不断的上坡和下坡，然后几个坡也都是非常陡，但这个我觉得难度会更大一点，因为它这个坡上坡之后还有一个转弯。在徒步观察完地形之后，我们决定挑战。我们现在呢经过了大概两三个小时了吧，然后我们现在到达这个山顶的位置，然后在这里稍微休整一下，吃个午饭。其实前面一段我还是玩得挺嗨的，我觉得几个上坡啊还是非常有意思，那么期待下午的表现吧。山顶的高度747米，不是很高，一座小山。然后呢后面这个牌子呢，这个标志呢一般来说就是山顶的标志了。然后我们吃完饭以后呢直接就准备出发。好多大石块啊，小心呢。好的好的。这个下坡非常的陡，而且有几个石头台阶还非常的高，特别容易拖着底，所以我们都小心翼翼的慢慢往下走。坑有点大，我看上面在我前面，我好害怕呀。刚才那个坑确实有点大，小心啊。那个刘贺帮你看一下。刘贺的车可能托底了，我们过去帮他看一下。他是托底了现在。蹭到了是吧？还是怎么都蹭了？脚踏这边也蹭上了。从后面看一下，它整个左侧都蹭到了，整个左侧都蹭到了，整个左侧这边都蹭到了，下面那个位置，现在回也回不来了。这个石头台阶非常深啊，所以蹭上了。你先能往后倒一点吗？你往后倒，先往后倒，然后再掰直，动起来就好了。好好，怕一档啊，别怕一档，怕一档别怕。往后倒，往后倒。倒，别走这边。出来了，出来了。出来了，把那个锁加上了吗？
以可以。停住啊！停住停住啊！垫石头吧，给他垫石头。别往我拐了。没有石头，顺着这边走吧。把这边给他垫上好了。你刚才那个踏板卡这里，这个地方，对啊，这个地方还顶住你的那个大梁了，这个地方。大梁你走这边，啊？大梁你走这边，把这边顶上。对，你再走，你多少？你走，现在就保持这样，待会儿就翻翻回正。好的，现在继续走啊，慢一点，慢一点。好，准备回正。边走边回正，边走边回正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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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准备下坡了，慢一点。没问题，保持这样就行了。好，走，走，走。下，没事，没事。好，没问题。走，走，走，下了。好好好。走，走。走，继续走。没问题，没问题。走，继续走，没事。没问题。大家看那个刘贺刚才是通过了，就是自己可以把道路给他，比如说像垫石头这种方法可以重新rebuild 这个路，然后呢让这个原本复杂的路线呢变得稍微简单一点。哦，刺猬啊。对，是刺猬，是刺猬。它是有的那个小针叶，小就什么单孔动物，好 Q 啊！我在那个它是有环岛游的 road trip 的时候，有看到路边有这个，但第一次看到 baby 也好可爱。嗯，之前是大的。所以这个到底是？应该就小针叶吧，我没记错的话，我也不专业啊。它不是刺猬吗？不是刺猬，不是刺猬是吧？不是刺猬。吧，那个我们在路上发现了一个，我觉得像刺猬啊，但是艾达说那不是刺猬。没毛病，没毛病。刚才我们查一下，这个小动物叫针鼹鼠，然后我们把它从路边的移到草丛里面，这样避免它待会儿有车经过的时候，压了它受伤，因为它在路上一动不动的。刚才我们也是差点就压了它了，把它放到路边，让安全一点。好大一个，好大一个野生蘑菇啊，还是非常有意思的，下来拍了一下。嘿，我们继续向前啊。但是记住，那个澳洲的蘑菇，也不是澳洲吧，野生的蘑菇，我记得什么上面说过，80%是有毒的，所以野外的蘑菇千万不要摘啊。在经过了刚才的小插曲之后，我们继续前进。很快我们就来到了此次行程当中另一段比较难的路段。我们现在爬到这个稍微缓一点的位置，还没有到顶，但是上面的坡比较缓了。最难的地方呢就是在我前方这个位置，大家可以看见这边的坡是比较陡的，而且有比较深的那个水冲沟，那么车子一旦掉进去之后呢，就比较斜的比较厉害，会有翻车的危险。为了防止意外，我们还是仔细检查了一下路线，接着挑战开始。
车呢，现在上了第一段的有难度的路，然后呢，前面呢还有一段有非常难的一个上坡，然后呢也是不长，但是非常难。这段上坡比我们刚才走的那一段上坡要稍微简单一些，但是坡度依然还是非常陡，大小的深坑还是非常多，只是没有那么多交叉轴，所以难度呢也就稍微降低一些。我们三辆车呢刚刚从那个最难的那部分上坡上来了，然后现在呢这一部分呢就不是特别难了，然后走一段的话呢就可以到公路了。今天呢我觉得大家玩的还是非常尽兴的，然后今天其实整个路的选择的整个我们走这么几条 track 的难度其实都还是中等偏上的，还是非常有挑战的，我觉得我们继续向前吧，然后应该差不多就到公路了。我们现在呢从 track 里走出来了，然后前面呢就是柏油路了，旁边这是一个非常漂亮的一个农场吧，种植农场，然后呢今天就在这里结束我们这一期的 4WD Explore 四驱探险了，然后呢感谢大家的收看，如果你觉得节目很有意思呢别忘了订阅哦，然后我们每周会都会更新，那么感谢大家收看和支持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，拜。如果你喜欢我的频道，请别忘了订阅哦。更多精彩内容，请订阅我的 Instagram 或者新浪微博，搜索 4WD Explore 四驱探险就可以找到我们了。感谢你的收看和支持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小黄鸭。我要给你拍一个，我操，直接蹭下来。